我一个满汉全席。怎么说？那我们还是去上次那个老板娘那边吧。对呀，来，小孩子。Katot muuhun ja mä hajon suhun koulun viereisellä kiskalla。哇，我看到老板娘进了一个超级大的大冬瓜，有多大？哇，我也看到了，好大的冬瓜，就是很大，够你吃1个月吗？我不要1个月吃冬瓜。冬瓜有帽子，我也有帽子，好像颜色不太对。少一点，哇，哎，可以的。你知道你什么时候最好看吗？付钱的时候。满载而归，我们啊，好重啊，太重，马上就到了，坚持一下。这是沉甸甸的爱，知道我把你喊起来是干嘛的了吧？我知道了，高廉价的劳动力和 ATM 机器。自我定位很标准。你要吃哪个？回家啦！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再好。哎，这柿子好软呐，好喜欢。我喜欢吃硬柿子，我觉得脆柿子更好吃。你赶紧洗菜啊！这个冬瓜怎么办？你自己买，你自己做嘛。我后悔了。我开门。哎，你这么来的？你们在干啥？我来做饭。我们刚刚在做菜。你们做饭不叫我啊？你是来做饭的吗？你是来干啥呀？我给你们带了西兰蛋皮。哇，还是懂我们，馋死啦！这个给你，一定能喝完。洗菜，去把蛋糕拆了放那个小桌上，中间那个小桌上，水果也洗一洗。好，我们开始做饭。没病。什么？可是我们的柿子不用洗啊，柿子只要把皮剥掉就好了。那也要洗一洗，防止你剥皮的手上有细菌，然后你就把那个细菌病从口入，你知道吗？砸你的脸上。你没发现你家冰箱特别空吗？这是我祖传的皇家翡翠手镯。快点，等一下，我也不想吃这个冬瓜啊！我今天绝对不会再吃这个冬瓜了，就让一个人吃。对不起。做个坏人，把他的粮食吃。这奶油我今天肯定要长胖好多。这芋泥真的好腻呀，这种热锅的。我去给你们拿。这拿你刚才带那个。好了没？我要吃土豆丝儿，吃米饭也可以吃馒头，大馒头，这个馒头来了。讲，帮你做的冬瓜汤来，我谢谢你。翡翠手镯冬瓜汤来了。我们精心为你准备的。哎呦，怎么把我的传家宝给炖了呀？好好吃这个，好辣，好好吃啊！你四川人吧，怎么做这么辣呀？但是很香。我觉得辣的就才最好吃。好的，香是香，就是真的很辣，爽！你好爽啊！拜拜。蒜头小野，这样，要不这样？